侵占中国领土最多的国家是哪个？是中国的好朋友俄罗斯。刚才我们看到的是中国的一位博主在问 ChatGPT 侵占中国领土最多的是哪个国家呀？ AI 的回答是中国的最好的朋友俄罗斯。瞬间中国互联网当中看到这个视频的网友啊就不淡定了，纷纷指责说这个女博主是日本人，是间谍，故意破坏中俄关系。其实前不久呢，在中国互联网当中针对俄乌战争，有很多中国网友啊就在相关的新闻下面留言正义必胜，结果有一位网友他的正义必胜的回答下面啊，一些粉红网友回怼他，说他是美国，是西方的走狗。这证明啊，很多人都知道正义到底在哪一方，他们都是揣着明白装糊涂。为什么要装糊涂呢？因为不装糊涂他怎么能够吃上这口爱国饭呢？中宣部讲的三句话，不相信有完成不了的任务，不相信有克服不了的困难，不相信有消灭不了的敌人。世界杯预选赛亚洲十八强的一个比赛，每当中国足球队出征的时候，总有一些中国球迷打不死的小强一样跟着中国队去出征，摇旗呐喊中宣部讲的三句话，不相信有完成不了的任务，不相信有克服不了的困难，不相信有消灭不了的敌人。估计呀，他们这股热情，这股激情没有延续多久，因为根据整个比赛的进程呢，据说比赛到了第57分钟的时候，现场的比分已经是0-4，中国队落后了。据说啊，这是中国国足历史上输日本队输得最多的一个比分。这还没有结束，当比赛到了大概68分钟的时候吧，中国跟日本的比分已经到了0-6。已经甩开了6个球了，这是86分53秒的时候，中场哨响，这场比赛最后定格在0-7，中国是惨败给日本，创造了两队交战史上最大的分差，创纪录了。当然，咱们话又说回来，油头哥啊，一开始并没有喊中国队要争气，中国队要赢得比赛，是中宣部下了命令，仿佛给这个比赛呢就定了一个调。中国队对日本队的比赛不是一场简单的足球比赛，不是体育竞技，是政治斗争。中国男足这一次踏上赛场之后，就扛负着肩负着政治任务，完成不了党交给他们的任务，就犯了政治错误。看来啊，这一次中国男足惨败回家之后，不光只要被球迷骂，可能还要遭到党组织的处分。而之前啊，中国的央视体育频道就回应说不转播中国国足在十八强赛当中的比赛。官方的通报当中说啊，经过反复的争取，但是对方的报价极度奇高，总台坚决抵制境内外资本搅乱体育版权市场的行为。对此，有中国的网友就表示，转了也没有人看，央视不转播是明智的，避免千万国人悲愤交加的一晚。在9月3号的时候，中国人民网在互联网平台当中上传了一个短小的视频，这个标题呢叫做若有战必召回。视频呢主要是讲的鼓励中国的退役军人啊，之前习近平也发了号召了，鼓励退伍军人再一次回炉，再回到部队，一旦国家有号召的时候马上要奔赴前线。可是在这样一个号召解放军在回炉为国效力的视频当中，中国的网友开始刷屏说啊，若有战要召路虎。因为在8月28号的时候呢，在中国的山东青岛崂山风景区，有一名驾驶白色路虎越野车的女子逆行插队不成，结果就追尾了前方的大巴，一怒之下透过窗户就直接把手伸进去扇对方的巴掌。后来报警警方处理之后呢，事件不但没有平息，反而又是火上浇油。总之吧，整段通告当中3/4就是在为这位路虎女战狼在开脱，所以又再一次把大家怒火给点燃了。那最近呢，在互联网当中啊，真的假的反正都有，
有人说这位被打的男驾驶员是一名退伍的军人，结果这一怒之下呀，惹怒了中国众多的退伍军人。有的退伍军人有视频说居然是开了21辆的大巴车，退伍军人齐齐上青岛去讨要说法。也有视频佐证呢，说现在很多中国的退伍军人就把家里边那个什么光荣证书啊、光荣牌啊给卸下来，觉得这个事情不光只是打了这一位男士，不光只是打了这一个退伍军人，是打了所有中国退伍军人的脸。公安局吗？对，青岛市110。我明天可能要开车到青岛来，然后到时候我要逆行可不可以？然后逆行的话我要打青岛人好不好？我要给1000块钱可以吗？嗯，你在哪里现在？我在中国呀，我是中国人。你叫什么名字？怎么啦？你要威胁我吗？没有同事啊，我们这儿记录。不需要记录，我是中国人就行了。那您从哪里来？我在中国，我随便在中国哪个地方来都可以。那你还有什么诉求吗，同事？我就是想用1000块钱打。打青岛人可以吗？那你叫什么名字啊？我不讲吗？我是中国人。好嘞，知道了哈，再见。你不要再见。电话马上挂断哈。但这通电话呢，大家一听就知道是在嘲讽，于是怪不得大家都在猜测呀，路虎女战狼背后是不是有着什么高人啊，位高权重的人帮他在开路啊。之前我们在节目当中也讲过，中国大使馆总会出现很多让人匪夷所思的行为。在8月31号的时候啊，有网友就伪装成为朝鲜人，向中国驻美洲地区的一个使馆就发送了一封邮件。邮件当中的内容呢，就是询问一下怎么办理台湾地区的签证。就在几天之后，中国驻智利的使馆就回复说我们无法帮您办理，因为我们是独立于台湾的。而墨西哥蒂华纳的总领馆的回复呢，是说使馆只签发中国的签证，您应该向离您居住地最近的台湾的使领馆或者是大使馆来查询信息。中国的驻外大使馆就是顶风作案，跟外交部不同音，跟党中央不一致，居然公开说中国是独立于台湾之外的。反过来呢，咱们可以理解，就等同说明台湾是独立于中国之外的。大使馆承认台湾独立，还说啊，台湾在各个地区中国官方承认啊，他们有自己的使领馆，而且台湾在各个地区有大使馆，大使馆是正常的国与国之间最大的邦交机构。那等于是中国驻墨西哥的总领馆认定台湾是一个独立的国家，因此他有权利在各个国家设立自己的大使级的外交对接机构。接下来怎么向更高级的中国外交部，怎么向王毅，怎么向习近平来交代？是不是中国外交部又会有什么高级官员会要消失呢？咱们擦亮眼睛，拭目以待。接下来还是中国大使馆。在8月17号的时候，中国有一位女士姓李，她呢就去蒙古国旅游，旅游的时候啊就遭遇了抢劫了，而且啊对他人身进行了侵犯。今天是来蒙古的第10天，这里就很美很好看，但今天是一个求助视频。我在蒙古的时候被人强奸和抢劫了。事情是这样的，12号的时候从乌兰巴托坐车来到了宗哈拉，在附近的山村一片河谷上露营。14号傍晚，我在河谷上散步，遇见两个蒙古人，他们就热情地叫我去喝酒，当时我一个人，我就拒绝了他们，并返回了我自己的露营地。大概过了20分钟的样子，他们在喝完酒的情况下，开车来到我们露营地的对岸，很热情地和我们招手，盛情难却。我们就趟过小溪去对岸和他们聊了几句，最后以我们要做饭为理由结束了对话。他们也开车离开了，谁也没有想到，又过了半个多小时吧，他们就又带着酒回到了我们营地。这次他就不请自来，他们就直接跨过小溪，然后来到我们的篝火旁边跟我们聊天喝酒。他们一开始就分享自己的工作呀生活呀，我们就感觉当地人就非常的热情淳朴嘛，就也没有多想，就在没有沟通不通畅的情况下，然后聊了很长时间，也挺欢乐的。14号我那天拉肚子，感觉还有点发烧，就也没有喝酒。聊了一会儿我就回帐篷去睡觉了。
在睡觉的过程中，我听我男朋友讲，其中一个蒙古人又带了其他朋友过来一起喝酒玩，聊得挺起劲的。又晚了一些时候，我男朋友说就蒙古人邀请他出去去附近玩，也正常嘛，就旅行走到哪儿就希望体验一下当地的生活和当地人交朋友，就也没想什么，我就继续睡觉。可怕的事情就发生了，我猜测是在晚上11点到12点左右，之前和我们一起喝酒的蒙古人悄悄的就走到了我们帐篷门前，迷迷糊糊的我以为我男朋友回来了，我稍微打了个招呼就想着继续睡，谁想打开帐篷的一瞬间我就蒙住了，是那个蒙古人，他进帐篷就开始抓住我的脖子，就让我有特别窒息，然后就殴打我的头部，随后他就开始扒我的裤子，我开始反抗，但他力气太大了，他整个人把我压在了帐篷里面，然后更用力的去掐我的脖子，然后最后就强行发生了性关系，他还拿走了我的财物，拿走了5000块钱和我的手机。通过一天在警局配合调查，是拿回了自己的手机，但是现金，警察的表达是，那个犯罪的人他全部给扔掉了，所以我全身所有的钱都丢失了。最后和蒙古的大使馆沟通，暂时是可以资助我600块钱人民币。接下来呢，我是打算在蒙古起诉这个人侵犯我，然后拍视频想跟大家求助，有没有在蒙古的小伙伴？可以帮助我翻译呀，提供法律相关的知识啊，咨询。我现在在宗喀拉，再或者有没有朋友在这边可以提供一些以工换宿啊这种方式？因为接下来感觉会在蒙古多待几个月，食宿费啊、律师费还是一个很大的问题。现在我还不知道怎么去解决，所以如果你在蒙古看到我的视频，也感谢多多给我意见，谢谢。于是呢，他向中国驻当地的大使馆去求助，可中国的大使馆呢，就仅仅给了他600块钱人民币，就把他打发走了。至于他何去何从呢？他在第一天的时候，15号，他跟我说给你们打过电话，有给你们打电话吗？联系你。有联系，跟你们怎么说的呀？也就这意思。他们是怎么具体说的呀？不是。能尽快离开那儿，离开那儿，那不是最安全的地点。那他就这么跟你说，让我离开蒙古，但是他没有说让我维权吗？没有。那我这个自己事情，就是我自身就身体和财产都受到了这个损失，那他们没有说怎么办吗？没有。那也不。你朋友打算呢？他给你没给你意见？就先打官司呗。那还有啥打算呢？先打完官司再看呗。这一个官司，那不是一天两天的事儿，你明白吗？那我也得去打这个官司呀，我也得等他这个结果呀。那你总在那儿待着等吗？那我不本人在这里，难道有事情我在那个坐车过来？那这个钱我也没有啊。你没有这个钱，你比你在那儿待着的钱你还要少，那儿待着消费多少？那我现在也没有钱回去啊。你没办法回来，你想办法再做人归。作为林女士来说，她在蒙古旅游的时候受到了这个侵害，向中国大使馆求助之后，不论是她主动离开蒙古国，还是她继续留在蒙古国来打官司来维权，这都应该是她自己的选择，大使馆没有这个权利，也不能够帮她来做这个选择。可是大使馆偏偏就帮她做了选择了，而且还把大使馆的这个要求啊告诉了他的父母，让他的父母进一步的来劝李女士放弃维权。您那边就可以跟他们去沟通，但可以就是能帮我就做翻译吗？这个的话我跟你说，你可以上网去查看一下我们这个领事保护指南，就说我们这个使领馆这边呢不能直接给您提供翻译服务，这个国家是有规定的，或者说是为您支付律师翻译等这种您个人应该承担的费用啊，这个我们是在国家的规定给您办，因为我们这边每天也要接很多案子，我们这边会蒙语跟他们沟通的人非常少啊，所以说我们在服务其他的人的时候，如果再去给您做这个，我们这个精力也达不到。因为现在他们说的很多意思，我感觉翻译过来我并不是很理解，我给他们翻译的意思，他们应该也没有那么理解我需求或者是我想表达什么。我知道这个我们可以给您提供那个翻译名单，但是呢，还是按照我们国家规定这个要求的话，就是说您得这个什么写一个这个确认书，然后我们就可以给您提供。那您怎么能说就是我必须签那个书才给我呢？那我现在急需需要翻译人员去沟通，那我不签那个名单您是无法给我的对吗？这样啊，我可以把咱们国家的规定转发给你，你看一看好吧，这个不是我说的事儿。这个是规定是规定，那人权这个人相关的事情比这个规定还要重要吗？
我们可以给你提供，我们没说不给你提供。我知道您会给我提供，然后您非得要让我在不情愿的情况下去签署那份文件。不是，不是说在您不情愿的情况下签。那我现在是不同意签署那份名单，但我现在需要翻译人员和他们沟通。这样，我把这个规定发给您，您看一下。我还是想问您一下，就是人权是在规定以下吗？这个不是人权不人权的问题，这个我们可以给您提供，我们没有说不给你提供。是的，是的，您可以给我提供，然后我不同意签署您说的那份文件。跟中国大使馆、跟中国的官方机构来谈人权，他们什么时候讲过人权啊？难道他在中国国内不讲人权，到了中国以外的地方他就会讲人权吗？中国大使馆、中国使领馆经常在海外地区啊安插一些秘密警察哨点来监控在海外的华人，这不就是把侵犯人权的手伸到了海外吗？但是在这个当中呢，我们看到啊，中国驻蒙古的大使馆给李女士让她签一个所谓的协议啊，确认书。确认什么呢？就像刚才那位大使馆的工作人员讲的，按照中国官方的规定，海外的大使馆是没有义务也没有能力来提供翻译和律师的，一切的律师和翻译的费用需要李女士自己来承担，翻译跟律师都不是受大使馆指派的，当中出现了任何纠纷跟大使馆没有关系，说白了就是一个免责声明，大使馆可以帮助李女士做中间人，帮她联系翻译也好律师也好，但是大使馆呢不承担任何责任，也不支出任何的费用，所以这个大使馆帮助中国公民的功能就荡然无存。再接下来还有一段录音，大使馆跟李女士之间就是针对李女士在抖音当中发的一个视频当中的某一句话产生了争执，居然好像这句话还触怒了大使馆，居然挂电话了。我看你那个在抖音上发了一个视频，是你上次说我们没有给你这个资助。我没有说你们没有给我资助。你的视频上不是这样说的吗？我是说他不能维持我在这边打工作和生活。你原话不是这样说的，你原话就是说我没有给你这个任何资助。我没有说您没有给我任何资助，我说的是给的比较微薄。那你没有说微薄人权，你根本就没有说我们给您资助这事。没有，我说过你们给我资助了。我那视频在哪上的吗？没有啊。有啊。你什么意思呢？你这样说。我只是想寻求帮助而已。我知道，那你为什么不说我们给了你那些资助呢？我说了，你们给了我资助。我第一条视频也说过你们给了我钱，我并没有说你们没有给我钱。我知道您看到了，我也没有说假话，我没有说任何假话的。啊，那你这样说那你算了，我都给你交了，没事好吧。我就现在去。一个大国的大使馆，一个号称是世界强国的大使馆，为了视频当中给李女士提供的600块钱人民币的资助，反复的较劲。反复的强调李女士在视频当中有没有说这600块钱，有没有特别的强调这600块钱是来自中国驻蒙古大使馆的资助。我们刚才也听了李女士的第一段视频啊，她当中确实讲了呀。最后和蒙古的大使馆沟通，暂时是可以资助我600块钱人民币。我们就来说一下，一个大使馆就为了600块钱的资助，有没有说，有没有来歌功颂德，有没有在视频当中来大大的表扬一下中国驻蒙古大使馆给中国公民提供了多大的莫大的600块钱的帮助来较这个劲，而且还挂人家的电话，要不要脸，羞不羞耻？